它，百转千回，见证华夏文明绵延繁盛。长江下游地区是我们中华文明起源形成重要的组成部分。它滋养着生生不息的民族，也滋养着这个城市。长江对南京来说，是滋养它的文化的发生、文明的发生和城市的发展的一种主要的自然力量。大型纪播节目《南京》，植根金陵大地，记录中华优秀传统文化的传承发展。一座城，一条江，一部文化传承的历史。大型纪播节目《南京》第七季《扬子风华》，深入发掘长江文化的时代价值，呈现中华文明的绚烂多彩。